我们都知道，宇宙在形成的时候发生了一场大爆炸，宇宙从一个体积无限小的基点一直膨胀到现在，直径有930亿光年的宇宙。宇宙膨胀的速度到底有多快？宇宙膨胀速度又称宇宙膨胀率。爱因斯坦在1915年创建立他的广义相对论的时候，就已经认识到宇宙在膨胀。事实上，没有理由可以让我们认为银河系是宇宙中一个静止不动的星系，因为观测者无论处在哪一个星系中观测，都会得出相同的结论：其他所有的星系都在远离而去。这是美国著名天文学家哈勃观测到的，并提出宇宙正在膨胀的假说。后来，天文学家们又有了新的发现，宇宙不只是在膨胀，还在加速膨胀。在证实了宇宙在加速膨胀这一事实之后，人们就开始对宇宙膨胀速率进行测量。欧洲航天局的普朗克卫星，美国航天局的哈勃太空望远镜，两个极具人类顶尖科技的观察装置，成为了人们手中测量宇宙膨胀速率的神兵利器。2009年，美国航天局 NASA 公布哈勃常数的最新估计值，每100万秒差距74千米。这就意味着，由于宇宙的膨胀，星系和我们地球之间的距离每增加300万光年，星系远离地球速度就会增加74千米每秒。这个数字表明，宇宙的膨胀速度比预期的67千米每秒，每100万秒差距的速度快9%。有人要问了，宇宙膨胀速度已经超过光速了，这不是违反了相对论吗？宇宙膨胀速度是指宇宙空间的膨胀趋势，而相对论中提到的光速是空间中运动速度最快，它跟空间膨胀是两个概念。就好比拿跑步速度跟吹气球速度相比，两者根本不在一个频道上。在不久的将来，我们的望远镜可能很难再发现其他星系的存在了，因为它们会渐渐淡出我们的视线。最后，拜拜了你嘞！我们看到的、听到的、闻到的、尝到的、摸到的这个世界是真实的世界吗？蝙蝠用超声波辨别世界，蛇用红外线寻找猎物，座头鲸之间的交流可以相隔数百公里。这些感官似乎我们都不具备，他们眼中的世界肯定和我们不一样。而真实的世界会不会并不是我们看到的这样？有很多存在，由于我们没有相对应的接收器官，所以无法感知，因此我们并不知道它们的存在。例如暗物质、平行宇宙，再例如其他维度。毕竟我们其实对于我们生存的宇宙的了解少得让人绝望。让人觉得可笑的是，我们用自己的认知给宇宙划分了不同维度，想象出了平行宇宙。而这一切都是我们的大脑告诉我们的，而我们的大脑会不会在欺骗我们？发生在我们身边的这一切，有没有可能是被虚拟出来的？我们的大脑有没有可能是插在超级电脑上的傀儡？又或者，我们已经被超级人工智能圈养，只为未来某个阶段人类已经没有用处？我们身边的任何职业、任何事情都可能被人工智能所取代，而我们存在的意义只剩下在虚拟世界中寻找一些自我满足。这些理论就是著名的缸中之脑。你又怎么证明你所在的世界是真实的呢？最后，拜拜了你嘞！宇宙从何而来？虫洞存在吗？最小的例子是夸克吗？带着这些终极问题，我们来看一看我国顶尖学者他们的答案。张端明、钟云霄、陆继宗、刘树勇、张振九、陶胜林，他们是真正的国之栋梁。今天让他们来给我们介绍一下关于宇宙的终极奥义。这套前沿科学探索分别讲述了宇宙创世纪、极端物质世界、中微子、终极微粒、夸克、黑洞与虫洞。这里有全球前沿权威研究成果。与其说这是一套很好的科普书，不如说这是一套简单易懂、生动有趣的研究结果。只不过这套理论你不仅看得懂，还会看上眼，长一些见识，学一些知识，让你的人生悄悄改变。宇宙中有多少个星系？月薪1500的我最近有些膨胀，开始胡思乱想宇宙了。虽然这个问题不影响你下个月依然还不上贷款，但是你依然很好奇。其实关于宇宙中有多少个星系这件事儿，我们经历了一段漫长的认知过程。在过去，人类对于宇宙的认知是有限的。每当夜晚我们抬头望天，银河就在我们的头顶，但是我们并不能意识到它的形态。很长一段时间，我们认为这就是我们的全部宇宙了。换句话说，当时我们并没有意识到星系的存在，更没有意识到其他星系的存在。直到1924年，一个叫埃德文·哈勃的美国人改变了我们对宇宙的认知。他发现了一种叫造父变星的高光度周期性脉冲星，也就是其亮度随着时间呈周期性变化。由于根据造父变星周光关系可以确定星团、星系的距离，因此造父变星被誉为量天尺。没太听懂也没关系，就知道有这么一种神奇的天体就好。也正是因为这个发现，我们意识到有些星云离我们太遥远，似乎不太像我们银河系里的成员。从此，我们终于意识到了，原来宇宙有很多星系组成，这些星系中都有上千亿个恒星组成。没错，几千亿个。那么，宇宙中有多少个这样的星系组成呢？为了探寻答案，1990年，我们发射了哈勃望远镜。由于宇宙太大了，我们不可能把全宇宙的星系数得一清二楚，所以我们采取了一种巧妙的办法来观测宇宙。哈勃超深空，使哈勃望远镜对准一个角度，使劲看、可劲看，一看就是113天。经过113天的曝光，我们终于看到了130亿光年外的星系。我们看到的是它们130亿年前的样子，也就是宇宙形成之初的样子。在这片区域，我们发现了将近1万个星系，而这一片天空仅仅是整个天空的1270万分之一。所以据此推测，我们宇宙至少有1200亿以上个星系，每个星系都至少有几千亿个恒星，每个恒星都会有很多行星围绕。而这个数字仅仅是我们能观测到的宇宙估算出来的数字。至于宇宙到底有多大，到底有多少个星系，我只能呵呵了。好了，希望你看完这个视频不要感到绝望。最后，拜拜了。今天要说的这位大神，你可能没听过他的名字，但是他一定救过你的命。不仅是你的命，这个世界上几乎所有的人都用过他发明的药。他就是青霉素的发现者亚历山大·弗莱明，英国细菌学家、生物化学家、微生物学家。在青霉素被发现之前，一点点外伤、一个小小的感冒、肺结核、传染病都可能要了你的命，并不是危言耸听。那个时候的人类医学还非常落后。直到1928年，弗莱明发现了角落上长了一块青霉菌，仔细观察后，他发现周围居然没有细菌滋长。他马上意识到这个霉菌肯定不一般，于是他将污染的东西进行培养，最终发现这就是青霉菌，而它释放出一种物质可以杀死很多致病菌。弗莱明给这种
物质起名青霉素，但是由于当时技术不够先进，弗莱明并没有把青霉素单独分离出来。直到1939年后，英国的澳大利亚人瓦尔特·弗莱里、德国出生的鲍里斯·钱恩成功提取了青霉素，从而拯救了成千上万的伤员和病人的生命，把人类的平均寿命从45岁提高到了60岁。如果说弗莱明推开了一道门缝，那一定是弗莱里和钱恩把这扇门彻底打开。他们3个人也因此获得了1945年的诺贝尔医学奖，为拯救无数生命的伟大科学家致敬。最后，拜拜了你嘞！